十日助教的同学们，大家好，我们是第7组。那我们的组员有黄国伟、李一凡，我是陈彦少。我们的主题是静态手势辨识。那这是我们的简报脉络，主要有7个部分。一开始会跟大家介绍动机，再来是我们做的价值还有成果，之后会跟大家说这份专题的系统架构还有技术细节。那讲完这个之后会现场 demo。那 demo 完会再说一些它的潜在应用，那最后是未来展望和可以努力的方向。好，一开始我们的动机就是这是一张钢铁人的剧照，那我们想做的事就是借由人，让人可以和那个计算机能够互动，然后是透过手势，然后能够很直觉的去跟机器做沟通。那这是我们这个专题做的成果，那我们做的结果是我们可以辨识0到9，那辨识的正确率可以达到80%，是最少，那有时候会更高。那为了提升正确率，会有几个限制条件，那主要是2个，一个就是必须是要是同一个人的手，那第2个条件是背景要是深色，这样的杂讯比较好区分这样。那之后这是我们的系统架构，我们系统架构主要是说，一开始我们会先用 Orteva 的照相模组去截取影像，那截取完之后，我们会对影像做预先处理。那预先处理完之后呢，我们会去抓它的特征值，例如手势的面积或手势的周长。那抓完特征值，我们会跟就是资料库里面先前已经取样好的手势去做比对，那就去抓出你是0到9哪个数字。那做完数字之后，我们会连接软体，就是把判断出的手势连到电脑，说是0到9哪个数字，然后做一些应用。那接下来是讲技术细节。第一个主要是截取影像，那截取影像的做法就是用照相机模组去拍一张照。那拍完照之后呢，会需要对这张照片做一些预先处理。那预先处理我们的做法，第一个是它的 default 的资料格式是 RGB， 那我们把它转为另外一个色彩空间，就是 YCBCR。那主要取的关键参数是 Y， 也就是亮度值，我们对它做一些运算。那取完亮度值之后，我们要做的就是消杂讯。那消杂讯就是做像这个 filter 的东西。那我们的做法是说，我们拍2张照片，那存入 SD 润。那第1张照片是背景的照片，第2张照片是有手势的照片。那我们把第2张照片剪去第1张相片，那就可以萃取出手势。那在萃取出手势之后呢，我们要做一个2质化的动作。那这个动作主要的目的是为了等一下取特征值的时候比较方便。那这个可以把它想象成是把一张原来彩色的相片，就是 RGB 相片，把它转换成黑白的照片。就是说这样子，我每一个 pixel 只有0或1的值。如果是手势可能就是1，如果是背景就是0。那这个是预先处理，主要有4个部分。所以现在已经到黑，只会剩下一个黑白的照片。那之后我们会抓特征值，那抓特征值要怎么抓呢？主要假设我们现在吃进来一张图，那吃进来是一张图，第一个我们抓的特征值是面积，那这个面积就是我们去数那个这个图片上面有几个绿色的它的数量，那就是我们把它当做它的面积。那这个更进一步的是说，我们为了要弹性的调整，就是手和镜头之间的距离不要是固定的，可以动态调整的话，我们运用相似型的原理，把那个绿色的那个面积的总数除以墨绿色的长方形的它的面积，就是一个相对面积的概念，这样就可以让我们调整手和镜头的距离，可以不用固定在一定的长度。那第2个是重心，第2个特征重心的取法就是运用下面我们重心的公式，把所有行坐标加起来，然后除以总共你的面积有多少。那列坐标也是。那算完重心的时候，假设我们算出来重心是这个墨绿色的点，那同样的，我们为了要取的是相对的位置，那我们也会分别把它行坐标跟列坐标去除以它的那个墨绿色长方形的宽和长，这样子的话就可以，也是跟刚刚动态调整那个手和镜头距离的效果是一样的。这是第2个特征值，我们取重心。那第3个特征值，我们取的是周长。那周长的话，就是取那个手势，当它2质化的那个图是有0到1或1到0的变动之后，我们就把周长加1。那同样的这也是有做相对的
效果就是把浅绿色的周长除以那个墨绿色的长方形的周长，就可以做到相对周长的效果。那主要这就是我们3个抓的特征值。那在抓完特征值之后，我们需要判断手势。那判断手势的方法，我们一开始会先建资料库。那建资料库就是把0到9取样，比如说这是一个7，那我们就输到表格里面。那输完表格，我们就去做判断，就去设定阈值，说哪一个数字它的那3个特征值会是多少。比如说，我现在把7输进去，那我可能会，系统会告诉你6、7这个，假设这个阈值是面积的阈值好，那就是可能会出现6、7、8，就是我现在已经第一个判断是6、7、8，那第二个我再用周长的话，我就可以把7挑出来，这就是我们判断手势的方法。好，那之后判断完手势之后，我们为了让使用者更直观的知道结果的话，我们会把它与软体界面连接在一起。那主要我们的做法是用 QSys 里面的 RS232，把讯号传到电脑里面，然后写一个 Python， 最后会出现像这样的界面在电脑荧幕中秀出来。那之后还会有其他的应用，那应用等一下 demo 大家就可以看得到。OK， 好，那接下来我们就现场来演示一下。大家稍等一下，他在找 comport。那我们首先会先 demo 说，就是那个我们有办法正确判断手势，所以呢，就是他会弄手势，然后上面就会显示数字这样子。对啊，1是那个就是平常他会先抓1这样子。好，那你要先试什么？好，先试点。然后就会跳出，就我们现在设定成每隔一段时间就会自动排1次这样。这样就不用一直按。好，设个7好了。变8了，还是出谁？就是这个一直有发生，不好意思。对啊，做50可能会错一次。手进去吧，5。对啊，5。然后没关系，那还是什么？9。背景要重转好，就有时候他那个手人的光影会影响，所以就是我们有做背景相减哦，按 reset， 好，背景相减，手进去吧。9，时间有限，所以我们现在就是0579就是给，然后接下来的话，我们是有把这几个手势就连接到上一页、下一页，然后就是往上滑、往下滑这样子，所以它等下就会先开个 PDF， 然后它会比那个往上滑、往下滑的手势，这样你就是比如说我在家里看漫画的时候就可以比较方便这样。好，先开一个 PDF。没关系啊，你会往下，你要得往下，对不对？好 ，OK， 好，那就比个5吧，往下手势，好像是吧？对吧？它应该是5。对吧？就往下动了一下，有点小，好，那就再动一下。哦，因为直射相当于按3次向下键。很小，其实就是调那个几次这样子，可以调往，就是我们现在是设按下3次这样子。还有什么？往上。往上应该是起，只是今天起不到。手进去。好，往上吧。然后接下来。先试试看手机啊。我手还没进去，它就。我现在试下来功能，开首页，就是它会跳出个首页，让你。对吧？那你就可以自己设定，就是说 FB 什么的，就漫画什么的，然后
后就比个手势，然后漫画跳出来。啊，现在就是那个看漫画有很多页嘛，然后就 take 上一页好了，顶吧，对吧？它就会跳回，比如说先我们点上一页啊，对吧？它就会跳上一页，对吧？好，就主要是这四个。对吧？就是我们把这些手势辨识成功之后，就可以把它做一些应用。好，所以这应该就是我们现在 demo 的功能。好，那这就交给严少去。那我们 demo 完之后，再跟大家报告一下有哪些潜在的应用。那第一个应用是可以就是应用在娱乐多媒体上面，就是电视台转台。就假设我们现在都遥控器转台，那假设我们有这个手势辨识功能之后，我们就可以跟遥控器说再见，就是懒人局。那第二个是棒球比赛，就是一场棒球赛有9局，大概会投180颗球。那我假设我要赛后用影片去做分析下投手配球，那如果我都直接去抓那个捕手的那个手势啦，然后这样子我可以知道，比如说这是一个2，然后可能它又是2缝线声卡球，那我就去看我就看很多场比赛live，然后去分析那个投捕的配球策略是怎么样，这是一个就不用人工再去一个一个看。那这是第二个应用。那第三个应用可能是可以应用在未来交通上面，就是说现在的都是人在开车，那假设未来无人车上路之后，右